这个老六啊，没。你没有听到这个仓库有个人吗？没有啊，他不动的。我的。哥，你真的让我有点不知道说什么。我啊，怪我刚刚没给你爆点，我听到仓库那个脚步了。我没想到你没听到。我刚过来的，没听到。你以为这里没人吗？这里有一队。对呀，对呀。你为什么玩 QQ 区，现在玩微信区了？打小号啊！哇塞，这么准吗？完了！我都说很炸鱼的。不是现在人都这么喜欢炸鱼啊？对呀，对呀。那就证明炸鱼更难呗。差不多吧。咋办？没药。好啊，好啊。这给我整的。没有，不要别放了。这个咋整？我好方啊。狗哥吧。感觉我要死了。来了。他们为什么三个人围我这里啊？然后他们有透射。看到你了。完了呀。牛逼呀！怎么样，我是不是战神？你是，我信了，我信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人为什么打你？啊？他没看到我。我傻了。我都准备好下一把了，没想到吧，这是个名副其实的战神。哇，这人真猛呀，我的天呀，这真的这一点都不像这个段位的人，什么鬼，正常呀。哇，还有一队，啥玩意儿，防区了吧，防区来的。先走了，先走了。这个厕所虽然貌似安全，还有17个人，这不打架了吗？这个圈。上面不会有老六吧？可以安全，不要撤了。怎么就几门基本上就是山上的圈了。等一下我可以上房顶，现在不能上，现在不确定背后有没有人，不能上房顶，上房顶容易跪。来了，我的妈，
来这个房区的。房子有人，现在才有淘汰王啊！怎么没有人来这个房区啊？哎，好凶，劝架去！真的是个狗，这刷的什么圈呀？搞笑吧，我轮子被打了吗？后轮被打了，没了。但是我这里好像还有车。嘿嘿。哎呦，好痛。树这里呀、啊。